Q&A，不好意思，我们可以这边有Q&A哈，这么好，来，有没有要问的？不是大家想法要分享一下，我是要分享的，对。来，那个熊哥来讲一下，你带动一下。 咱不再被统治了，咱是咱的祖，咱的思想是自由的，咱的心啊应该是爱偷白。所以讲，我个人做一个爸爸的立场来讲，如果讲你的生命爱是就啥，咱台湾人款爱找到一个版，咱哪讲的？我唔是金城日本，咱台湾人绝对比日本人更加好。为虾米呢？因为咱台湾人将来一定在做故意，也是伫什么所在，我唔知，会产生一个版本龙嘛。伊十七岁的时阵就想到。 咱日本开安尼，为什么咱日本为什么要锁国？伊才十七岁，不过伊是十七岁伊就走，不过日本民主维新啊，伊甲写一个传宗八册的，安尼日本就起来啊。相信各位在座各位，恁拢超过十七岁啊，可能拢还袂十七岁，阮拢超过啊。啊，为什么咱愿意要坚持伫这所在？希望各位大家勇敢做你家己，咱拢是版本龙马，每个人简简单单的告诉自己。 我愿意为台湾做出一点点东西，有一天能够站起来的时阵，绝对袂使阁停，绝对袂使阁停。阮的理念，阮足坚强，阮无法度像恁安尼。不过，阮愿意做一个压舱石。阮你讲，恁伫头前咧做，阮也变一定爱做，安怎做在无？阮不管，只要咱有法度真正牺牲，我们讲一定要革命。我呼吁各位，真的有机会的话，真的要把心拿出来。 我们在台湾如果没有革命，你看所有世界上任何一个民主国家没有革命，没有死人是不行的。美国300万人死了20万，美国今天这么强大，以工商全世界来听伊的，是不是呢？对一个国家，不是呢？日本是要强大，他要侵略别人；德国要攻要伟大，他也是要侵略别人。但是呢，他日耳曼民主，他这个这所谓的霓虹民主，为什么会这样子？那我们台湾呢？难怪苏丹为什么要干呢？那都要提三货币。 一万，一箍，等于是说你要拿3万8换他1万块。马来西亚没有比我们强，我们为什么马来西亚1万块要来换我们10万块？新加坡为什么没有我们比较差呢？为什么他1万块来换我们24万呢？咱台湾是什么呢？都是咱这个政治，咱不爱插理，伊来插啦，伊来通敌人，所以这是唔对，所以咱来做一个勇敢的台湾人。感谢各位，谢谢。好，那我们还有台语讲的，是不是？ 我个人听的时候是觉得说，的确就是胡志强应该下台了，这是必要的。但是我觉得今天问题的比较重的重点在于我们的市议会是完全没有发挥监督的功能，所以今天不论是哪个市长上台，即便换了林佳龙，万一他做不好，我们的市议会没有发挥任何的监督功能，还是没有意义的。所以我觉得今天在于我们的市议会。 他这个预算，他要不要过，要不要删？其实决定了一个很大部分，所以真的市议会就请大家这次选举也是，拜托大家好好选。对，就把你们家那一区的市议员的候选人或者是里长等等，请拜托一定要珍惜，看看他们的证件，知道他们是什么样的人。不是只有投市长、投蓝绿，是市议会的人，里长也村长那种都必须是非常的。 用心的去看他们，然后决定你们手上那一票。谢谢。好，那你要跟我分享。我是有一个，就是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一些政策，就像是那个什么台湾海还是妈祖，就是我们一听之下会觉得它很荒谬，但是它为什么会被提出来，而且还会被通过？ 就是还会就是开始做，就是我是一个疑问。然后再来就是那个学博览车问题，我想要问一下律师，就是因为学博览车的话，就是为什么它还会继续做？因为环评有过吗？还没，可能它好像因为它BOT出去之后，招商了，由招商那边去求职来做环评，所以它还没有通过。但它不是可是它现在招商。 那现在是招商了，所以它现在是 BOT 就是连建都包括在内，都是由这个厂商来新建。
所以厂商要新建就是开发嘛，刚刚不是说开发单位他要去做房地吗？他既然是新建厂商，他就要他到时候好标到了，他就要自己要做房地，就好像美丽湾一样，美丽湾也是美丽湾公司他们去做房地，是不是还没有房地？那、现在先招商。那我明白，谢谢。来，那陈哥回答一下，为什么台湾塔他硬要干？为什么这个政策我们都不知道他硬干？我这个问题是在陷害我。好啦，我跟大家讲一下现在市府跟议会的运作嘛，哈。那一般来讲，像我们每一年都有所谓的大会嘛，哈。啊，那个前面还有委员会嘛，还有法规委员会嘛，哈，都有这样的一个例行的议会的流程。那我曾经有一度是在议会担任办公室主任，所以我很清楚那个过程。也就是说，当第一天那个议长敲锤，靠，开始开会，然后大家知道台湾市议会有多漂亮吗？很大一段，对不对？然后玻璃帷幕，对不对？然后开始就会有很多，大概右边都是市府还有局处长，那议员这一个区块都只会只有一个或三个。原的咨询会有三个，但是大部分都只有一个，也就是说这么多的局处长他要应付那一个议员，然后他轮番上阵，一直到下午可能三点四点敲锤结束啊。那个过程里面官员就是说，比方说我是局长，那下面的科长在干嘛？他们知道那个议员待会要来咨询，他在敲每一个议员的办公室，包括我常常就是一天到晚有官员，包括刚讲那个盖妈祖园区的啦，盖那个学古兰丹塔，他们会不会来干嘛？游说，就拜托说可不可以请议员，可不可以待会在我们预算的时候可以就是通融过。那原则上我不能讲太多，但是我只能说，在目前台湾市议会的这样的一个议员的素质也好，或者他们问政的品质跟他们的所谓的有没有尽到专业监督跟带抑制功能的，这样我跟大家说没有，保证没有，而且那个过程充满着许许多多的利益的交换，好，包括政党协商的过程很多就是这样子，我们在讲这些就是他们一两句话就交换掉了。比方说我举个例子，我有一次议会在审公园管理自治条例。什么叫公园管理自治条例？就全台中市所有的公园到底他要怎么盖的时候要怎么样，然后盖好以后要怎么管理，巴巴巴巴一堆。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条文哦，大家刚讲到水泥化，对不对？我们希望政府的这些公园的设施，它的所谓透水率，它的建材那个透水率必须达到10%，这个是一个非常极度专业的东西，对不对？你要达到10%，那个是要经过学者专家去说，我这个水渗下去，因为它水能够怎样渗入地表，它能够留在这里，它不会怎样，因为水泥关系，水上游会往下游冲，下游就会泛滥成灾，上游就会觉得很热，对不对？可是你知道吗？我在现场，我听到他那个75%到50%是怎么过的，就是议员说那个，请听嘛，我感觉吼，咱的今嘛吼，热岛效应吼。咱可能吼爱透水率要80%，假设啦，他这样讲。另外一个国民党起来就讲说，哦不行哦，你这样，你知道透水率，这一所谓硬铺面跟那个透水率的材质，如果增加，它很多地方就不能盖了，对不对？那他就说，哦不行，这样很多工我都没办法用哦，哦，比方说我要跳那个土缝，那不行，没事，我差不多啦。议长最后就说，敲锤，不。50、80，咱澳中央对半，75%，就是这样。我是随便讲啊，但事实上最后那个比例就是这样出来，政治就是这样运作的。我只是举这个例子来告诉你，其实所有的预算就是这样决定，他们一点都不专业，他们一点都不听民意，他想怎么干就怎么干，就是这样。所以这次投票，记得刚刚讲的很好，议员的部分要去 Google 热搜。把你所有的议员，包括我今天下午出门之前，我就po了一张朱暖英他的竞选看板跟胡志强合照，竞选看板被人行道挡住了，人行道树挡住了，他就把树砍了。像这种狗屁道造的事情，你就是要让大家知道，选择的时候你就有新的选择，有新议会叫新市政，这个是要记得，不要紧。好，来最后
我想一点点了哈，我鼓励大家去试一回旁听。我那天去旁听了，是我生平第一次去旁听。我们同伴呢，9:30就到了。啊，我因为有事，我慢一点，我11:00才到。就试一回几点开会，你知道吗？11:30开会发便当，边吃饭边咨询，然后咨询到一点，议长说时间到了，开，大家再见。到齐才能开啊。对啊，人到齐是没有错啦，可是你会发现。所有到齐的，就算我点名到，我也是在办公室里面等啊。然后好像就是说，认真的要被那个不认真的淘汰那种感觉，你会觉得那个感觉很差了、啊。你去过一次你就知道，真的，我拜托你去看一次，看一次这样，你的市议会是怎么这样运作的时候，你如果市议员的票你给我乱投，我揍你哦。好，三位讲者，那大家我们再用最热烈的掌声谢谢三位讲者。所以今天的活动就到这边，那不要忘记我们这里有一组箱。然后最后我们要介绍一下，就是我们下个礼拜，我们刚刚听到很多就是，为什么我们都不知道，然后他就开始做了，然后甚至已经快要做完了，甚至做好了才告诉我们。那大家应该觉得还蛮冤的啦，就是啊，我什么也让我们在，我什么也让我走，他突然就都好了。那我们下礼拜就要来谈冤这件事情，我们来谈那个司法的冤案，大家回去可以先搜寻一下，郑姓哲，郑就是郑成功那个郑，姓的话是性别的姓，哲是三点水那个沼泽的哲，对。所以可以在脸书上面搜寻这个人，他是一个冤案，然后他现在正在监狱里面。那我们下礼拜就是要透过一个纪录片啊、哦，虽然说他那个纪录片的主角不是郑姓哲，是另外一位的冤案的当事人，可是他已经获判无罪定谳的啊，他叫做陈龙奇。如果说大家有在关心司法的问题的话，应该也都会有多多少少了解到。那我们下个礼拜同样的时间在这边，那我们就要来谈所谓的司法冤案的问题，然后也欢迎下个礼拜大家继续来参与哲学星期五，谢谢。